地球的点缀，若是梅娟的 YouTube 个频道，若是梅娟要来唱一首儿歌。我家门前有小河，唱歌之前要来说，小时候上小学时。音乐课其实不多，老师问我是高音还是低音，我对音乐没兴趣，不太了解高低音，被老师淘汰全班上台合唱的机会就是我一个人，我也不太喜欢唱歌，如果你是跟我一样被淘汰的人，不要气馁，因为音乐老师连我是高音还是低音，他自己都不会听。音乐老师不知道在当什么老师。现在若是梅娟要开始来唱歌了，歌名叫做《我家门前有小河》。我家门前有小河，后面有山坡，山坡上面野花多。野花红似火，小河里有白这是若是梅娟个人频道在 YouTube 唱的唯一一条歌。其实本人也不太喜欢唱歌。结束。